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eline。 今天本来想给你们夸一个暖秋树子装的，结果夸出来像被打了似的。别笑我，我只是想挑战一下而已。画的方式是没有错的，所以大家可以喜欢可以参考一下。这个妆有比较适合脸圆的，这个妆画了之后会显脸小，所以跟我一样脸尖尖的那种就要慎重考虑一下要不要画这个妆了，因为你画完之后呢会显得脸更小，所以呢眼妆的比例占得很大，所以整个妆容看上去那个比例就不对，有点突兀的感觉。这个妆容的重点在于我们一般平常画下眼的时候是画三分之一的，而这个呢是把整个卧蚕的位置都画满了红色的眼影，而腮红就在下眼圈的位置就开始画，而不是只是画在脸颊。喜欢记得点关注哦。